咱即摆来讲吼，保留北考来讲，即摆还要罕见的话，最起码就是观念的问题。要达到自在跟快乐，我们先要把观念把它厘定清楚。第一个就是对我们身受心法的观念，上面就是身受心法，身子法界，心的当然可以心，对吧？个受接受的受，还有法界的法。然后身受心法里头，你的观念不搞清楚，你就没有进入实修的境界。所以身里头要观身不净，戒霸退去，无存在就退呀，就有的呀。但咱有真的很盲目的人，拜五年要化妆化水单单，五年不是袂看你水无水，看你人是水较无水的啦，无去看你霸退有水无水的。咱如果要得到人家的好看，咱就去隆乳，去隆胸。我们是观身不净的，这个霸退无存在的。就你用啊，但为了这个肉酒下了很多的功夫。我们不了解这个智慧，第一个就没有智慧，因为你起颠倒见，你把这个身体当永远是你的，不对，这个身体只是短短刹那，今天的漂亮不能代表你30年还漂亮，那这些都是如幻，必须活的境。所以你对身体，如果你不了解这个观身不净的话，你就很难进行修复，因为你太爱你的身体。执着你的身体，你怎么修？第二个就是受的问题，我们很想接受很多东西。我想一个老婆，我想一个儿女，我想怎样一部交通，我想一个洋房，我想什么？我们心都很贪，很想很多东西，这叫受。如果这个受了之后，你有这个受之后，你就得到很多的苦海的冰雨。所以告诉我们，观受是，那你通过当额外的付出要得到某些东西，付出太多了，让我们在里头金钱赚不对，机票跳票，看人急招哦，是不是啊？都是因为我们的贪欲太大，贪欲的那个接受度超过蛇吞象，超过我们的这个应该有的一个受的程度，它超越，所以我们就产生了贪欲，因为观受是。如果能懂得观受世俗的话，你就不会认为我拥有这个是快乐，因为你要了解你的能力有多。所以佛陀就告诉我们呢，不了解观受世俗的人就是贪欲的人，永恒无止境的贪欲，因为这是给我们是沙拉，既然咱有分通食，咱会当修行，拜佛灵，咱卖去到比较，人好野是因兜的代志。你看伊遐好野，真有钱，真有地位，你看。10年后、15年后，你听讲伊人倒啊，公司倒啊，伊人无你细干啊，伊人因兜已经离婚啊，你当然羡慕讲伊嫁个豪门，有够赞哦，嫁个豪门偌好诶，那个豪门的时候他好几亿，来讲嫁了之后5年之后他离婚了，因为我们认为这个受都是对的，其实不一定，观受适度，一定要这种观念，它是无常的。好，第3个就是心的念住，心要观心无常。你认为你心可以掌握什么东西吗？都不可能。每一个人都是独一的个体，你要尊重一个人，你不要去掌握，用你心去掌握一切，用心掌握一切几乎是完全不可能。只有尊重心、赞叹心、欢喜心，用这个心来对方的来尊重跟赞叹，你才可以跟他的尊重起尊重。夫妻，你老公想要掌握你老婆是永远不可能，老婆想要掌握你老公也永远不可能。为什么？因为心是无常，会变化，对吧？当初要原来上讲是海水会打石头变化，咱会讲是永远不变。经过5、6年了，就开始离婚啦。伊个当初海水会打石头变化，咱照变。这观心无常是不可能让你说心是无常的，只有什么是无常的，什么是真常的，就那个灵性。咱无你互人的不给的灵性，那是真常的。咱迄个心就是无心，所以无心就无常。因为今日讲我有钱就甲伊斗阵，无钱就我就甲你翻啦。我生活袂对，我计你到衰，就闹离婚啦。迄心变化太大了。第4个观法无我，这法界有没有你？没有，没有你存在。但我们偏偏要有一个我，你要看我，你来对我尊重，你来对我看有起，拢以我来出发点。这个我的我执造成我们很累。
疲于奔命，因为我们把这个我看得太重，这个法界根本就没有你存在，你只是一个，比如现在母羊灵子的一份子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回归母羊的指引。你越注重我的时候呢，你就有越大的强烈的攀登之爱，越强的。如果你越没有我的话，你那个攀登之爱你就越低越下方，能够舍一切。所以对不对？大慈大悲大喜大悲，都是因为在无我的境界才做得到，有我的境界是不可能啊。所以刚刚是我们讲观法无我。那在修行里头最重要是一个念头的问题。为什么要有念头？因为我们要修这个善念。所以他告诉我们，如果我们看到恶念已经生出来，如果夫妻之间两个人有一恶念在，生出了恶念，不要让它爆发，不断的爆发，执着的恶念，要赶快断掉那个恶念。那个阶段，假如你恶念没有生，它要升起来维系它生的时候，要马上把它杀了，把它恶念拉回来生。第三个就是你善念若果没有生，看到一个人很难过，所以就是赶快让他生出来。啊，善念生出来之后，要它增长善念。啊，像我们那个母教会的时候，来到这次的水灾的时候，他们做了很多的便当，很多人也在批评他。他善念已经生出来了，他说如何维护他善念，要他增长这个善念。他做了一件很好的事，是慈惠堂的这个大事。那当时我也是了解，因为他一直在讲这个报告。这个过程，可见的这个善念跟恶念哦，所以在影响我们。有时候你做这个明明是对的，人家在反对你，你怎么办？让他善念继续增长，啊，那就是在恶念跟善念里头，都是我们修行的部分。所以我要修到呢，万善俱备，没有一丝丝的恶念。那要修到万善俱备，没有一丝恶念是很难的。为什么很难？以前有一个修行的人问一个老和尚。问老和尚，他说：“老和尚，我想修行。”他说：“那你要修行很简单，你每天哦想想，每天晚上想想，假如你今天一天过程，你有做一个善事，你放一个白纸，你说的你今天有做一个骂人家的动作，不小心骂人家不高兴，你就放一个黑纸，黑代表恶，白的代表善。你给我下功下3年，你要再来找我。” 3年以后呢，哇，他就一用新的功，每天都放白纸跟黑纸，放白纸黑纸。结果呢，3年以后去找那个师傅，师傅说：“那你现在每天照镜子的话，你认为白纸巾跟黑纸有多少？”他说：“我像白纸几乎占了2/3，我黑纸就剩下1/3，因为我善念比较多，我恶念比较少。”哦，那还不够，因为你还没到纯善，那你应该再下3年功。所以他又下了3年功去找那个师傅。 师傅，我像一个黑子都不见，我现在所思的念头全部都善，连一点点看不起人家都不敢生，连认为这个对方做的不好都不敢生，因为我只能不敢让他起动念，所以我所做都是用实这个善来做，所以我满盘的棋子都是白的。但是说你还没有过关，你再修3年。他说为什么我没有过关？因为你把善当作善。 这个善还不是善，这个因为善当作善了，叫做执着心。连善都还不是善呢，善要拿掉的。善是应该你的佛性具备的能量，本来就要做善的。你佛性要做什么？佛性本来就是万圣具备的，它本来应该做的东西，你还把它当做善。那这个来讲，你有善念，就必须有对立的恶念产生。所以我们老子讲说，天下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。 你把善当做善来做，你念都是善的念，对不对？那个叫做不清净。可见呢，我们要修功夫的时候，功夫是很深的，也不是说我做了多少善，我做多少功德，没有，真正的都是你的佛性该要做的。因为我们母羊人的无极的佛性的源于的本性里头，就是万圣具备，跟宇宙一样的伟大。我们具备有大慈大悲大慈的能量。 我们不能牺牲，我们不能忽略我们的这个能量，所以我们除了一定要提升，再提升，都是第2个就是是正气。第3个呢，我们就要修行，叫做在修炼方面的，就是要打坐跟修的精气神。打坐修精气神有4种法，叫4加行法。所谓的4加行法，就是呢，第1个叫做缓法，缓法就我全身会热，有热能。 你在正常点嘛，就咱你会感觉我正常就非常烧烫的，啊，
按下较小烧较规手温烧的，迄就是热的叫缓法，缓就慢慢的加温生热。第二阶段呢，你在修一直打坐，你练到最后变成顶法，我这起烧啊看过来啊，它个修特很。啊，这一次那个冠军闭关，他说我那个头部一直在烧，一直在热，一直不退。他说我到了顶法阶段，我说那个顶法还不够，因为顶法是第2个阶段，是修炼立法的第2个阶段，你要进入第3个阶段去修行。第3个阶段叫什么法？人法，人法是通关窍。你的闭关就要冲这关窍，冲关窍足歹冲的，安怎嘛？你冲袂过，顿分气不顿，包皮够差，不顿不够够起来。你冲这关，喺冲这关下，唔干啦，冲出去就干啦，有可能爱用到你10分钟的冲关，真的。但咱内底头部拢有一把窍起来打架，你要冲到窍光明，窍光明。你若窍光明什么？你的这头根，暗时唔知，暗时困啊，够整到理解出来，说明因为你神满不思议。所以我们的真正的把头部打到顶部之后，要到人法去冲关窍，冲过关了之后，等到你修到不用修了，你慢慢进入叫做四第一法。什么叫四第一法？世间也是接近无漏的第一个人。世间在过去就被人以无漏的人，无漏真人。这个无漏真人，你不够靠精气神来修炼，不可能达到。所以我们只做外功，我们内果都很缺乏。慈惠堂会拼命的做外功，是到了天人界而已，内果才可以达到仙界。那仙界就必须靠精气神修炼。达到为了我你讲无闲，才无时间修行坐禅闭关，我无时间。所以咱们从这个修这4加行几乎不可能。那如果没有把时间拿出来修行了，那我们就不能达到那个境界。当然，我为了要修行了，无人都把我逼嘛。叫我去闭关，我经过5遍闭关，一边100公袂到，我无可能变。去闭关，体会讲精气神上龙华法，上下流通无人解法。所以我就讲，你即摆了解这精气神的重要，你爱互所有主义人知影讲，咱甲做外功了，过着累过800，外功3000，内果800，内果可以达到自在，外功不能达到自在。外功还具备有生灭的观念在，生灭法中，只有内果才能达到不生灭的境界，这个叫真常的有可能。所以吴鼎公这个4神族里头啊，要经过4加行位，才可以达到4种的神族。第一个神族是什么神族？你的欲望可以得到升华。我有感应力，感应力是从打坐而来。你无坐禅无打坐，你就无感应欲神。我想要第3个夫人来和我开始叫御神主，你的想要得到神通力量就有感应力就出来了。第2个叫勤神主，会有感应力要啪啪接，叫做勤神主，每天很努力的去勤劳去打坐修炼，不讲是非，把是非收起来，就去好好的修炼。第3个叫心神主，那时候你的心是专一的。看万物也是专一的，看什么东西不会受干扰，那心专一的心神主。等到这3个神族到了神通力之后，你达到第4个神族叫做观神主，什么？观察众生一切的对跟错，有跟你观一清的，因为你像一面镜子一样，谁起了什么妄想，达到一照，你就知道他起妄想，他起什么心，你马上就知道，非常的敏感。当你的觉性很敏感，就是观神力来。如果你观神力够的话呢，你的境界是不可思议的。一尊佛陀8公主说：“众生之心皆为非心，因为众生的心我都知道。咱众生的心做工伊拢怎样？因为众生的心拢是，不是修道的心，不是如来的心，拢是贪心痴爱的凡夫心，所以我拢会怎样？因无亲近，因起心力、起妄心，我拢知影。因为我较会行同款大圆镜，他一动念我就知道。皆为非心，是名为心，所以这叫做心。心就是观心无常的心。所以我们用妄心来做事的时候，就不能找到我们的真主人。那我们的真主人在里面的时候呢，都是被那个客尘烦恼拉走。我所说的客尘烦恼，就是色受想行识跟
色声香味触法这些影响到了我们。好，那我们讲这个之后呢，不是就讲，安尼你也有了解这个神通力，你有去坐什么地方？不是讲你的这个会增加你的根气，咱的道根就保护啊。第一个得到什么？信根，你会相信经济神来行的。我拜佛你一定爱信经济，我一定夫妻一定爱夫妻。否则我就是天人界啊，我讲是要对死，我也爱夫妻，所以我一定爱开始勤修三宝。我不要离三宝，我一定要修戒，爱去三宝，爱去修炼三宝。所以爱尘中无染尘，在家无出家。安尼你在勤练三宝，那个信根，信你将来会回到我们的身边，海鲜班会见到你啊。第二个精进根，你就会精进的，不断的去打坐、去修炼、去成就自己。第三个的念根，念念正法，不离正法，会造就你的这个非法的东西。说法上能舍，何况非法？所以会念念正法。第四个就是定根，你会常常修习禅定。第六个就产生慧根，所以慧根定位都要来，就从五根而来，产生五种力量。所以没有根就没有力量，所以咱道本在提高。咱主义堂台每当主塞你，但是根基不够，根基不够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不懂得去打坐修炼，去达到这个五根，所以产生上五种的力量。所以我来说这个很可惜。他说大家都想要为我做事，想为我去效劳，想为我做很多事情，但是没有在心上下功夫，只在外表下功夫。外表下功夫，礼仪上下功夫。哦，咱爱他做礼仪，咱爱他穿西衫，才庄严。咱爱安怎来伊就才有，拢一外表功夫，无一心地的功夫。不是讲拢把我行对。不能今日讲我讲一句话，早求名师，参透心性。心性的功夫才是你根本之道。如果不在心性功夫去下手，你做的再多就是天人界，你还要轮回，你见不到我。对不对？因为你自己选择你的道路了，好，所以我娘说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得到七觉知、择法觉知，所以你选择的法是正确的。你会精进于修炼三宝，你也可以精进去修。你袂讲谈判世间的问来，对不对？你袂谈判世间的心理吧，对不对？择法就会正确。第二个精进也会正确，精进觉知，然后择法精进之后就会很高兴，喜觉知就会得到清安觉知，最后的念中就念念是觉性。念觉知，所以就定觉知，就能达到舍觉知。什么舍觉知？恩爱可以舍，恩爱舍就讲唔讲我翁仔某吼，我跟你分，我跟你分开，离婚你戒舍。夫妻在一起的时候，就变成了师兄师姐，两个都是仙家，两个都是神仙，建立神仙家庭。我尊重你，你尊重我，修行你修行，哇，那这个境界就高了。所以我娘说，如果能够舍恩爱、舍财富、舍生命、舍一切，不贪不爱、不执不着，这个人绝对我保证他排列仙班。那瑶池有9品莲台啊。我娘说，如果要升到更高的果位，你最起码你要进到瑶池，你就要母娘说做仙班才进到。如果我们做神的话，还要再享受人间的。这个神界的快乐之外，这跟你跟神有关系，这跟你的这个人生有关系，这是种攀缘法的，种妄法妄心啊。我讲咱就妄心、分别心、攀缘心，这个物件你求我，你要求啥物？我就是下当啊，你做就做，你平常袂当的就是你的业，你结果，所以你要去接受。但是咱的独立的那个决心哦，没有生，没有灭，没有得，没有失啊。所以他应该把生灭法中去求一个不生灭的灵性的佛，无极灵光去修炼。安尼呢，我跟你讲，你就会往往去行八正道，你一定会达到八正道。第一个，你所见解是正确的，你的思维是正确的，你的语言是正确的，你的行为是正确的，你的职业是正的职业，你的经济是正的，你的念头是正的，你的禅意是正的，你就不会走偏。这个吧，你要提升到母娘这个地方的境界就不难。所以，夫人讲，在这边来讲，里面做主宰快乐的主理，第一个，夫人讲，你也我讲定位介绍这讲我太听。第二个等于37品，37品的斗品，咱讲足巧，37道的这个菩提品，我们很缺乏。然后就把37的菩提道理把它参透一下，再配合定慧解脱，
他说人人都可以成为一个快乐自在的词汇。好，那最后呢，我们跟他慰勉一下，因为我们讲到这里几乎快要做一个结束了哈。那《母娘经》有讲一句话：全凭道心往人路，若倦战团圆乐中机，逍遥快乐味。好，也都真正快乐自在中年咯，都是逍遥自在自在仙。所以凭咱的道心班，咱的美路，好，不是这个世间短暂快乐，而是拿到排仙般永恒的快乐。好，世间的快乐是什么？念念不欲，念念六尘。念念烦恼，念念生灭，这是世间的快乐。这个快乐短暂，不足为取。当做大官免零钱，人因兜有钱免零钱，伊生真水免零钱，这甲甲钱无关系。咱修啥物？咱查主义的快乐是啥物？主义的快乐就是念念菩提，念念净法，念念定，念念解法。如果咱若转得过来，你绝对是快乐自在自在。啊，最后恭喜大家，人人都成为快乐又自在的滋味。今天短短的分享到这里，也谢谢大家能够听我这一堂课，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陈老师，谢谢陈老师，咱精彩的甲咱做演讲吼，非常的感谢，非常的感谢咱的陈老师。来，各位师兄师姐，咱再次用热烈的掌声来感谢咱陈老师，甲咱做专题演讲。